些突破向上获得财富机会的新出路吗？亦或者掌握怎么样的职场竞争力才能不被时代的洪流所抛弃呢？我们的这门课就是帮大家解决这些问题的。我评估的标准很简单啊，就是你只要紧紧的围绕范式转移就可以判断。什么是范式转移？范式指的就是那些底层的基本逻辑，而范式转移就是指在这个时间点的当下，底层逻辑它改变了，有人推翻了牌桌，一切重来，所以那些先看到未来的普通人才可以上桌了。范式转移，我跟你说的再大白话一点，就是那些覆盖面足够广、有巨量造福效应、普通人都有机会抓住的那些超级的大风口。我给你举个例子啊，你看，从诺基亚时代的通信手机到 iPhone 时代的智能手机，这是范式转移；从福利分房到商品房，这也是范式转移；从 PC 互联网到移动互联网是范式转移；从线下的档口到线上的电商，从淘宝的电商到抖音的电商，这些通通都是范式转移。而你听到的，你身边的电视上的那些财富故事，你想一想，背景是不是都是在这一次次结构性变化中实现的？很多人在这种结构性变化中逆袭致富了，其中啊，很多甚至是起点很低的人都能逆袭。你知道为什么吗？根据达尔文进化论，每次大变革存活下来的物种啊，不是那些最强壮的物种，也不是那些智力最高的物种，而是面对变化能最积极做出反应的物种。回头看去，你看推动范式转移发展的往往不是社会主体中的青年才俊，反而是被那些忽视的边缘人群。比如初代美国西部拓荒者都是来自英法的流浪汉啊、无业游民啊，是那些社会最底层的人群。但是他们当中走出了现在我们耳熟能详的洛克菲勒、卡内基、福特和摩根。而第一波淘宝红利催生起来淘品牌，你想想何尝不是这种？大部分都是当年向下生存不下去的工厂和档口，他们率先光脚都不怕穿鞋的拥抱了电商。这道理也简单，因为主体社会的精英人群，他是以获利人群，是既得利益者，他们是不忍心清空自己的旧优势，另起炉灶，重启一行，重新来做的。而需要转型找出路的往往是哪些人啊？是那些当下过得不好的人，因为他们一无所有，反而可以轻装上阵。那基于以上的原因，我们量身定制了这门课。我们的课程呢，适合以下这5类人。第一类人就是觉得自己的自身能力过时，希望获得职场新技能，从而突破自己的职场瓶颈的打工人。比如你是活动策划、运营或者公众号编辑，你日常工作中有大量作图需求，亦或者你有很多 PPT 制作需求，平时做 PPT 找个配图要花费大量时间的人。第二类人就是如果你现在正在深陷内卷的泥潭不能自拔，希望用 AI 的新趋势和新工具给自己开开天眼的人。第三类人就是苦于你的主业收入没办法破局，想寻求一些副业的。你要知道 AI 绘画的副业现在是最新最火爆的副业形式，那可以做哪些副业呢？我们课程后面有些持续的案例会给你介绍。第四类人就是有大量图片需求的企业或者个体，比如你是淘宝的商家或者电商代运营等等。如果你掌握了 AI 绘画的技能，可能帮助你们会节省大量的设计费，我们在后面会有相应的案例介绍。那第5类人呢，可能像我一样，希望帮助孩子先看到未来，卷到别人前面去，所以父母得先动手先学呀。如果你是以上我说的这种需求的这5类人，我们这门课就能帮助你。接下来我想跟你保证2点。第一点，我们的课实操性非常强，跟着老师一步步学操作，你也能会。和市面上大部分主要给你讲大道理的课不同，我们的课除了开篇这第1篇的导论，由我来跟大家解析这一次结构性机会的底层基本逻辑之外，主要是把大家把这次财富机会想小了。后面的课都是极其实操的，因为逻辑太简单了，你都已经花钱买课了。我相信 AI 的重要性在你心里早就有了判断，这件事儿有多重要，不需要再多通过其他的课程多赘述混篇幅了，咱们直接上操作，教你们用上，这才是王道。第二，我们的课程很简单，你有电脑甚至有手机，只要你能够顺利的刷抖音，满足这样的配置就够了，你就能学会。这个简单不是来自于我们的能力，而是来自于 AI 的能力。
好多人觉得难，不敢开始，99.99%都是心理门槛。我们在后面的课程里会给大家展示非常多的案例啊。今天我先给大家展示一下我6岁儿子使用 AI 绘图工具做出来的产品，来给大家看看我儿子根据我的照片给我做的迪士尼皮克斯风格的动画头像，你们觉得像吗？我只想说明的一点就是，一个还没上小学的文盲小男孩，他都能操作的工具，你再有畏难情绪，是不是就不合适了？我们的这门课呢，主要是教大家怎么使用 AI 绘画工具的。为什么现在主流的很多人讲 AI 课都在给你讲 ChatGPT 怎么用的时候，我们先推出的课是 AI 绘画课呢？原因有以下几点。第一点，这轮 AI 工具带来的职场最大的影响，目前看起来是设计师人群。很多企业已经开始大规模的裁撤设计师了，比如游戏企业，因为 AI 辅助出图使得50%的设计师下岗，职场打工人饭碗不保了，还不得赶紧学起来吗？第二点就是对于很多职场打工人来说，比如你做 PPT 的时候，是不是找图是很浪费时间的？这一点我深有体会啊。但是自从我应用了 AI 绘图工具， PPT 的配图50秒搞定，极大增加了我的工作效率。还有啊，大家很多的时候工作里还会涉及到配个海报啊，配个图啊，比如说你是个公众号编辑啊，文案啊，编导啊，课程设计，活动策划等等等等。你有设计的需要，但是往往你们公司是不是只有一个设计师，而设计师手里有很多做图的需求，那这样你的工作就需要被排期，排到你的时候可能就极大的影响到了你的工作效率。那有些同学我知道为了不耽误自己的工作效率，会自己花钱去找兼职设计，但是你要知道很多设计师都非常不好沟通的，你让他们按照你的要求左改改右改改，会经常碰到一鼻子灰的。这个时候如果你能使用 AI 绘图工具帮你生成海报，帮你生成图，那是不是就大大的提高了你的工作效率，再也不用去揪人了？第三， AI 绘图工具目前延展出来的副业机会看起来是最成熟的。你可以到某红书看看啊，现在有一类博主就专门叫做 Midjourney 博主，日均能涨粉好几千呢。什么？就是用 AI 绘图工具接单，帮大家做产出，比如给大家做卡通头像。还有一些毫无设计能的小伙伴，竟然依靠 Midjourney 的出图，开始做起了周边的生意，比如定制图像的 T 恤啦、手办了。而最近最流行的玩法是拿自己的婚纱照，利用 AI 工具生成像我上图展示的那种 3D 动画人物的效果，然后呢做成情侣衫之类的，这样的副业层出不穷。我来帮你算个账啊，如果你帮别人做一张卡通头像，小红书博主呢大约收费是在19.9到39.9不等，而且通过 AI 绘图工具，可能这个一单只需要你1到5分钟。那手办的设计费就更高了，一个手办的设计大约需要99到几百块钱。如果你有时间，你想一想，这是不是不失为一个门槛极低的副业选项呢？第4个原因就是市面上目前出现的 AI 绘画课程，主要是面对专业的设计师人群的，他们的课程做得太专业、太细致。像我刚刚罗列出来的第2、3条普通人的应用场景，他们照顾得很少，所以对于很多人来说，没有必要学得那么细、那么深，那么多参数你不用抠到那么细节。毕竟咱们是以实际应用为主。所以这也是我们开发这门课的初衷，这也是我们这门课区别于别家绘画课的一个很重要的特点。接下来我想跟大家说说最近发生的外行抢了内行饭碗的一个故事，让大家深刻的、直观的感受到 AI 绘画工具的力量啊。最近有一个梳子的品牌叫檀木匠，他举办了一个梳子的设计比赛，于是很多专业的设计师纷纷献出了自己苦思冥想的设计作品，他们的设计大约是长这样，大家来感受一下。然后呢，有一个毫无任何设计能力和设计经验的朋友，用 AI 绘图工具也参加了这次比赛，搞了几个设计，他的设计大概长这样。咱们来看看这两者的对比啊，这个差距就不用我多说了，是不是？后来这位朋友呢，用 AI 绘画工具3下5除2做了一组小朋友喜欢的梳子，于是1分钟后，这些梳子被设计出来了，兼具了低成本和美观性。反正我们家孩子看完了就直闹着要买。这时候就有观摩这次比赛的群众说了，哎呀，你那个火影忍者那个梳子真的太烧脑洞了，能不能帮我设计一个盲盒啊？于是这个没有任何设计功底的朋友就这样开启了他的副业之旅。那么这个案例说完，咱们再来说个例子。AI 绘
话工具是怎么以假乱真制作某宝模特的上身图和买家秀的故事。前几天啊，我的朋友圈疯传了一张图，咱们先看看这3张图，你们来分辨一下这1、2、3图里面究竟哪个是真人实拍，哪个是 AI 生成的上身图。答案揭晓了，最后这张才是真人。是不是有人就没有分辨出来？这不是什么 AI 绘图工具给自己做的什么宣传图啊，这就是我朋友圈的一个普通的内衣品牌的企业，他们老板自己在淘宝找了一个 AI 代训服务，给自己做出来的模特效果图。他跟我分享了他用的代训服务的淘宝链接，我一看，妈呀，才130块钱，可见这已经是一个非常非常成熟的服务了。你想一想，比起以前我们要拍这个图，先请模特吧，还要请摄影师吧，咔咔一顿拍得1天吧，大约是什么费用？而 AI 这个费用是不是就极大的降低了呢？具体怎么操作呢？简单给你演示一下。首先，咱们可以从1688里随便找个图，然后呢，你可以打开 Midjourney， 配上一段场景的提示语，最后你在生成的这4张图的效果里面选一个自己喜欢的进行渲染。当然我这个演示是粗略的演示，没经过训练，还比较粗糙，只是简单给大家提示一下效果和实际的流程，就是这么简单。如果真正实际商用的话，你还要经过一段时间的 AI 训练模型。而这种应用的话，另一个 AI 绘图工具 Stable Diffusion 比我演示的这个 Midjourney 更好一些。那这2个工具如何使用呢？在我们后面的课程里也会有老师手把手的教会大家。大家如果在自己的实际工作中有这个需求，或者也想做一个穿搭博主相关的课程，你就要好好的拿起小本本，认真学习相应的课程章节了。讲了这么多，回到我们开篇所聊到的范式转移。AI 的这次浪潮就是一次确定性的范式转移，而它形成的确定性范式转移的标志就是 ChatGPT 用2个月的时间达到了月活1亿用户的这个新闻。此前的记录是 TikTok 保持的，它用时了9个月。每一次一级产品的出现，背后都是对人才需求的范式转移，而早早做好准备的人会在新的浪潮中受益终身。你知道过去20年结构性涌现最多100万年薪的职位是什么吗？根本不是你们传统意义上想当然的认为的是什么企业高管，错，而是抓住上一轮互联网范式转移的广大程序员们。记住我的用词啊，是程序员们，这个门就是代表了人才结构性的机会。而这些程序员只做对了一件事，就是率先掌握了和计算机对话的工具和计算机对话的语言。你想，程序就是和计算机对话的语言啊。那这一次 AI 的浪潮，这一次 AI 带来的范式转移下，谁能先掌握和 AI 对话的能力，是不是谁就是这一轮的时代活力者？而我们的这次系列课程就是培训培养先一步看到未来，触碰到未来的先行者。因为对于一个资质普通家庭出身的人来说，你想要多大程度上改变自己的人